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不限歌，好听的音乐分享起来。把我从梦中惊醒的是殷勤的唢呐。大家都知道送亲是王琦的经典歌曲，这首歌在作曲上使用了简单旋律重复效果，让听众很容易记住歌曲的旋律，所以受到很多网友的喜欢，都在改编翻唱这首歌曲。其中一位网友非常有才，竟然用24位歌星的成名曲改编成了这首送亲，唱出了这些明星的悲欢离合、酸甜苦辣。小伙伴们一起来听听吧。刘德华的忘情水，陈星的伤心泪，黎明今年你会不会来，杨坤无所谓，张学友等到花儿都谢了，费玉清一剪梅，张玉单恋一枝花，张远我不后悔，谢霆锋你不会了解，黄品源的香味，同安哥把根留住，都花间爱相随，任贤齐说春天会花开，掌心这爱如潮水，姜育恒跟往事干杯，唐朝的那滋味，郭富城对你爱不完，张雨生口是心非，多大有光阴的故事，忘记的英雄泪，开张小酒摆90朵玫瑰，刘嘉良你到底爱谁，王琦站着等你3000年，高安一生无悔。小伙伴们喜欢歌词里的哪一位歌手，欢迎到评论区留言交流，喜欢的小伙伴点个赞，转发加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